限定款花系列口罩新推出，以低调的蓝色底搭配鲜红的凤凰花以及亮黄的阿伯乐两种款式，真的超吸睛，让不少口罩迷心动想收集。潮州镇公所继今年四月樱花季推出樱花口罩后，再推花系列，以夏季花为主轴，希望让文创商品多点不一样的风格及色彩。目前我手上的这个哈，一边是凤凰花，一边是阿伯乐，那这个都是在我们夏季期间哈啊，或是春季期间，在潮州这边非常有名的花。那我们花季已经结束了，那至于上次哈，我们有发行花旗木，就是泰国樱花的口罩，那因为深色系的深获我们乡亲的一个喜爱，那大家一直不断的把意见反馈给我们，希望我们可以再加制。那因为疫情现在已经都解封了，可是很多民众的一个习惯性，他还是会在公共场合人比较多的地方，他还是会习惯戴口罩。那我们藉由发行口罩第一个让大家维持一个防疫的概念，那第二个可以帮潮州镇公所做行销。超吸睛的两款设计，就连公所员工也大赞特别，强调口罩现在已经成为另类的配件，不同花色还可以跟穿搭配色，等到开放索取，自己也想排队收集。觉得这个很特别，外面买不到的感觉。那你觉得它的配色或什么嘞？低调，然后有特色，就很棒啊！就是觉得，戴起来就是搭配衣服的话，就是蛮有特色的。目前这限量版口罩将搭配暑期的小旅行游程及日式园区游园企划做索取发送。由于潮州镇公所的文创品都是只送不卖，因此公所也呼吁想要索取的乡亲务必加入公所的官方 LINE 群组，或是锁定粉丝专页，才能获得第一手的资讯。记者不停方家龙采访报道。